欢迎回到现代战舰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玩苏维埃联盟，那是游戏中第二台2阶的战列舰。那可以看到它的体型非常的巨大，那它的长度跟宽度是跟大和差不多的，长度甚至比大和还要宽，只是重量没有大和大而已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金刚多么小小可爱。金刚这么小，如果你2阶想玩战列舰的话，我优先建议还是获得金刚啊，毕竟它的速度跟转弯是差不多的。而且其实测下我发觉他们2个的炮击伤害，其实金刚的炮击伤害跟苏维埃没什么差别，所以其实金刚是更好的选择。好，耐久方面是41万，那血量是比金刚多，那是一定的，毕竟都那么大了嘛。不过速度跟转弯是很慢的，那15节跟7.8，那金刚是19跟8.5，所以我个人还是建议你玩金刚啊。那不过它的武器有一个特点是它的火炮转向是比金刚快的，所以火炮用起来手感是比金刚更好。那伤害我就不多说了，其实都是10万，差不多15万一次打出来伤害。好，再来呢是它的攻击机比较有意思，这个别6，那它的炸弹是可以炸水下目标，那是我在玩一玩的时候发觉，潜艇一直在射我，就拿这个去炸一下，发觉啊，原来这东西是可以炸潜艇的啊。那金刚的飞机就是不行的，所以它是比较特别的地方。那防空武器就不用看了，基本上没什么用，跟金刚一模一样。那我们就开始战斗吧。不要啊！哦，这个东西被打死了。我就觉得你可以跟我对炮。啊，他要死了，他还倒车，他倒车一定没办法逃走。哎呀，印度船。啊，好爽哦！1阶大河。你干嘛？哦。来了，金刚！我又提早丢炸弹。然后我不小心按到补血。F123好凶哦！去吧，我的飞机，空战时间。我不打，这是台金刚的机器人是不是？看来是这样。好，结束。哦，这是以前的，哦，这是以前的风暴啊。以前风暴距离比较短。
哦，对面有2台苏维埃联盟，哎、那这就不公平啊！那我这边很容易输哎。我们把他打死啊！我们还有1台要清理。他在看我。转一下方向，不要让他那么好打。这炮好歪哦，这家伙炮击炮的有够歪。我感有病啊！哦，然后那台潜艇竟然是玩家玩的，完了。鱼雷吃到饱了，各位。这东西可以自己去自杀啊！我想要打一下鱼，我想要打一下，不行。有个恶心。他照样可以丢3次，好扯哦。哎呦，炸到！好，结束。哎呀，075啊！哦，这个是玩家。地平线。我靠，怎么样？这也是玩家。哎呀，哎呀，空战输了，不行，赢了。这边，哎呀，没有丢到炸弹。他们1台战列，1台地平线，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呢，队友？别上是吗？还用这么帅气的造型？好，没了。哎呀，别再看他啦，我都在你旁边了。这一台是电脑啊。
哎呦，选的船不错啊，这一台虽然是2阶船，但它其实蛮强的。继续料理我们电脑先生。他还下眼呢，电脑好聪明哦。还是它其实不是电脑，应该是电脑吧。哦，结束了。好，那我们下次再见喽。